拉布拉多犬会游泳。拉布拉多在原产地纽芬兰就是帮助渔民捕鱼的水猎犬种。拉布拉多犬拥有极高的游泳天赋，在拉布拉多幼犬时期就可以强化训练狗狗的这个技能。先从浅水处开始训练，待狗狗习惯后再到深水处。游泳对于拉布拉多犬的好处多多，不仅可以帮助一些肥胖的狗狗减肥，还能让狗狗四肢的肌肉增强，进而辅助支撑脆弱的关节。拉布拉多的那层绒毛具有御寒能力，让狗狗在寒冷的水里面也能够保持温度，而外层的毛发具有防水功能。拉布拉多犬的这些毛发特点可以让它在水中自由活动。